我喜欢勾引女人。那你为什么不勾引我呢？这什么样的剧情才能引出如此劲爆的露骨话题呢？而这一切还得从一个屁说起。老臭啊，谁放的屁啊？美女当众放了一个响亮的大臭屁，闻着这扑鼻而来的芬芳，众人欲要寻找源头，美女顿时面露难色。此时好在懂得怜香惜玉的楚留香及时站了出来，为美女背下了这口大屁锅。美女被感动坏了，之后就一路尾随，只为报答刚才那救屁之恩。只为了放个屁就要去死？所以她为了报答一屁之恩，便开始疯狂暗示楚留香，什么过分的要求都可以提。这样吧，你若一定要报答我，就给我500两银子。爱情忽然感到作为一个女人的尊严受到了侮辱，不死心的她还想再次提示一下，一个女人若想报答一个男人的话，其实还有种更好的法子，难道一点都不懂吗？其实这哪是楚留香不懂，只是她感觉这光天化日的户外野战着实有些不方便，而她的担忧也不是多余的，因为有个倾国倾城的大妈全程偷听了她俩的对话。大妈此时也深深迷恋于楚留香的帅气，所以用出一招天外飞妈，成功将楚留香给吸引到了小树林。为了试探楚留香是不是真的钢铁直男，所以才有了以下露骨的情话。你怎么知道我想勾引你呢？通常想勾引我的人都是要付出一点代价的。看来代价就是自戳双目。